Hello. Hello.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You happy? Yeah. Yeah. You know me, Zeus, Daniel. Yeah. Yeah. What is your name? Alexandra. Huh? Alexandra. Alexandra. Are you? Katie. You're very beautiful. I like you. О, смотрите, какие хорошие. Говорили, сдали контакт, увидимся с ними. Приземлились, блядь! Поездочка вышла вообще прикольно. Здесь у нас китаечка спит, здесь у нас Excel TV Awards. Девочка меня любит, а она меня кормит чипсами. Say hello. Hello. Hello, my best guys. What guys? Give me chips. Да. Узнавать лишнего. Это хорошая китаяночка. Блин. Go to China. Chinese girls are very easy. Fucking Chinese girls is about as easy as buying like a cheap steak here in Brazil. Very easy. I would recommend Chinese women. Easy Girl 李某是一觉醒来是彻底天堂。大连工业大学白纸黑字联名道姓宣布开除，本科学历秒变高中学历。还记得去年在上海举办的 CS:GO 表演赛，来自大连工业大学的李某是同学，大老远的飞到比赛现场，终于见到了他的偶像，来自乌克兰的退役职业选手宙斯。两个人相见恨晚，而身为职业选手的宙斯更是精通 Rush B 的技巧。认识的第一天就成功和李某是同学在 B 点下包。当李某是同学事后还在高兴地感慨这趟没白来的时候，万万没想到宙斯转头就把他当猴耍，不仅把他当成了笑料发在了粉丝群里，还嘲讽中国女孩是 Easy Girl。这件事最离谱的是，网友们顺藤摸瓜，发现李某是同学居然还有男朋友。事后她的男朋友得知了此事，打开了直播，十分懊恼地说，李某是来上海看比赛的机票钱都是他买的。试问这样的事发生在自己身上，谁能忍得了？无论是宙斯还是这个李某氏，两人都突破了道德的底线。大连工业大学的电话都因为他被打爆了，而这所学校恰好有一条校规，说如果学生与外国人不正当交往，将会是情节给予记过及以上处分。估计李某是同学就是被这条校规处罚的第一人。你可能已经看到这条新闻了，一位年仅21岁的中国女大学生和一位37岁的乌克兰男网友拍了一段不雅的视频，视频被传到网上，迅速发酵，流量爆炸，甚至登上了热搜榜。这件事最后的结局是，他的身份被人肉，家庭被曝光，整个人几乎在网络上被处决，而他的学校大连工业大学发布公告，宣布将他开除学籍。一封开除通知书仿佛盖棺定论，宣判了他永不得翻身。很多人叫好，说他活该，说他丢人现眼，说这是为国争光的反面教材。还有人留言说，中国人不能再软弱了，不能让这些 Easy Girl 代表我们。但问题是，这真的是在维护国家真廉吗？还是我们在集体发泄一种不知该向谁发泄的羞耻感？她李欣石只是一个刚刚进入社会的女生，在镜头之外，她的过错也许是愚蠢，是轻信，是任性，但在镜头之内，她被打上了最沉重的标签：背叛者、耻辱、Easy Girl。她不是第一个，也不是最后一个。在今天这个网络时代，一个人只要说错一句话，站错一个位置，谈错一个恋爱，都可能被舆论拖下深渊，再也爬不起来。我们不再给错误一个任何的改正的机会，而是直接给人判处死刑。而最可怕的是，这种社会性的死亡已经成了一种娱乐，一种集体狂欢。是的，他确实做错了，但我们真的要问一句，他的错值得我们这样去毁掉他的一生吗？我们先把情绪放一放，认真的问一句，李欣石到底错在哪里？他确实做了一件争议极大的事，和一个外籍男子拍摄带有性暗示的不雅视频。这个视频里不仅有他的脸，还有他的声音，他的身体，甚至被男方加上了 Easy Girl、Chinese Girl are Easy 等羞辱性的标签，传播到了国外的平台。
这一切看起来很不堪，很下头，甚至让很多人觉得丢了中国人的脸。但这些视频是谁拍的？谁剪的？谁上传的？谁传播的？不是他，不是他。据各方资料，视频的主导者是那个乌克兰男子，社交平台账号名叫 Zeus， 他是个靠拍摄和中国女孩互动、打擦边球来引流的职业网红。翻看他的账号可以发现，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他明知这些内容会激怒中国观众，仍然反复操作，甚至可以说这是他精心布置的一场网络文化烈焰秀。而李星石充其量就是这场表演里一个自愿入镜的女孩。她可能愚蠢，可能天真，可能以为只是情侣间的小视频，但她不是视频的发布者，不是操盘者，甚至不是策划者。她不是主谋，却被当成了罪人，付出了沉重的代价。换句话说，她错了，但她不是唯一的错，更不是最大的错。那么她的错到底是什么？在舆论看来，她丢了国人的脸，但丢脸这事真的是一个女生能承担的全部责任吗？是她在社交平台上传了带辱华语言的视频吗？是她在挑动民族情绪、挑动文化矛盾吗？不是，是那个自称 Zeus 的乌克兰男子在操作这些。我们对李星石的愤怒其实掺杂着很多复杂的情绪，对女性交往外籍男性的道德警惕，对性自由的不适，对崇洋媚外的厌恶，更深层的是对我们这个社会在性别、种族、尊严等问题上的焦虑。李星石就像一块布，被我们所有的人的情绪撕扯着，但我们真的有想清楚他该不该为所有这些背锅吗？他错了，但他并没有对国家造成实质的损害。他没有违法，没有造谣，没有发布，也没有组织商业传播，他只是一个做了错事的年轻人。如果他的错只能换来开除学籍加网络封杀加一生抬不起头，那我们要问的就不是他错没错，而是我们这个社会对年轻人到底还允许不允许犯错。要说这个事件里真正应该被放到聚光灯下的人，其实不是李星石，而是他那位外国男友 Zeus。 一个37岁的乌克兰网红，社交平台账号几十万粉丝，靠什么起家？不是唱歌跳舞，不是知识分享，而是专门和中国女孩拍摄暧昧视频。他的视频内容简单粗暴，套路惊人相似。找一个中国女生在镜头前搂搂抱抱，调情，甚至有性暗示，然后配上一些中外恋、亚洲女孩好追、Easy Girl 等标签，发到 TikTok、小红书、油管等平台，再靠争议和点击量变现。这不是偶然的情侣私密互动，这是内容策划、舆情操控和文化烈焰的复合型流量操作。甚至有人扒出，他不仅和李星石有这类视频，还和其他中国女生拍过相似的内容，换人不换脚本。他不是爱她，而是在利用她。她的脸、她的身份、她的肤色都成了他欧美受众眼中异国情色想象的原料。而最恶劣的是，他明知这些内容可能伤害中国人，激怒中国舆论，伤害女孩本人，却还是一条一条的往外发。因为越争议，流量越高，越骂他账号涨粉越快。这不是无辜，这是操控。他不是李星石的男朋友，他是一个文化狩猎者，专门利用东西方文化、情感与性之间的落差来进行信息操控和商业变现。所以真正的问题不该是李星石是不是自甘堕落，而应该是我们怎么就让这种人在中国的社交平台横行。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吊诡的现象？一个外国的中年男性靠贬低中国女孩、挑逗民族情绪、拍摄软色情视频起家，平台不封他，算法还给他流量，而那个被他利用的女孩却被全网围剿，被学校开除，被社会放逐，这合理吗？
如果我们真的在乎尊严、形象和国家立场，是不是应该第一个拉黑的就是 Zeus？ 他才是那个编剧、导演、主演、传播者，而李星石只是被他丢进他镜头里的一位素人演员，甚至他可能连剧本都没看懂。但最终被追责的不是这个男人，而是这个女人。这背后到底是谁的问题？是谁在纵容？我们现在再把目光回到大连工业大学，这场风暴刚爆发几天，学校就火速发布公告，通报了一项最严厉的处分：开除学籍。理由呢，很官方，4个字：损害校誉。没有说明调查的过程，也没有披露他本人是否申诉，一封公开信草草收尾，把他从学生的名册里抹去。很多人拍手称快，说学校硬气，维护了正气。但你仔细想想，这真的是正义吗？我们得承认，李星石的行为确实影响了学校的形象。他没有避开镜头，甚至在一些视频里明确可见校徽身份，这确实让学校尴尬被动，甚至招来媒体的围观和家长的质疑。但问题来了，就因为他丢了脸，就该被逐出校园吗？我们来看看高校处分学生的原则是什么。按教育部规定，学生在校期间违反校规校纪，确实可以被处分，处分等级从警告到严重警告，记过、留校查看，再到开除学籍。这里并不是只有开除一个选项。李星石的行为是否到了无法教育的程度？他犯的是一个需要被终身追责、彻底驱逐的错误吗？更重要的是，他有没有机会陈述？有没有机会解释？有没有人站在他这一边？在全网喊打喊杀的氛围下，学校的做法像极了甩锅，甩他一个人来平息所有的外部情绪，好像只要把他踢出去，整个学校就洗白了。但这样做是不是本末倒置？教育是为了塑造人，不是为了切割人。面对一个可能误入歧途的学生，真正负责任的学校不是第一时间丢卒保车，而是应该第一时间去了解他为什么会走到这一步，他为什么会轻信一个外籍网红，他有没有受到过心理的教育，他有没有被诱导胁迫，或者完全不知道事情的后果。这些问题谁来问？学校有没有组织调查？有没有倾听？有没有试图引导而不是抛弃？我们常说大学不是象牙塔，但它应该是最后一片理解的土地。尤其是在这个世界动不动就网络审判、社会性死亡的时候，教育机构更应该站出来保护年轻人最后的机会，而不是把他们推出去当成挡箭牌。现在的问题不是李星石值不值得原谅，而是我们是否还允许年轻人犯错然后改正。一个被学校抛弃的学生，还能指望这个社会温柔以待吗？李星石这件事最诡异的地方，其实不在于他做了什么，而在于为什么公众会如此愤怒、如此激烈、如此群情汹涌。他不是明星，不是官员，不是公众人物，他没有诈骗，没有造谣，也没有挑衅大家。但为什么他的事情会引发全国范围的情绪爆炸？我们得承认一点，这场愤怒并不全是冲着他本人来的，而是冲着他所象征的某种集体的羞辱感。你想想，这个视频为什么会让那么多人炸毛？不是因为性内容本身，而是因为那是一个中国女孩在镜头前对着外国男人嬉笑、亲密、裸露，而那个男人还配上了 Easy Girl 这样的一个词条。这是羞辱性的，它不是只针对他个人，而是像在对全世界说，中国女性就是这么廉价的，这么随便的，这么容易的。这才是中国人愤怒的根源。他被看作了背叛者、叛徒、辱华工具人。哪怕他本人根本就没有意识到这些内容会被这样使用，哪怕他并没有主动发布这个视频，
但只要他出现在了那个画面里，公众就认定他带坏了风评，这其实是一种集体情绪转移。我们每个人都对外界某些对中国的刻板印象感到不满，我们对所谓的白男黄女组合有一种下意识的警惕，我们担心中国女性在国际形象中被边缘化、物化、标签化，而这些怨气在平时说不出口、发不出来，可现在突然有了一个出口，李星石，于是他就成了那个该死的人。即使他没有主观的恶意，即使他只是一个懵懂的21岁的女孩，也没有人关心他为什么这么做，更没有人想听他的解释，因为我们愤怒的不是他个人，而是背后的那种你凭什么代表我们被羞辱的耻感。这是一种很复杂、很真实，但也很可怕的情绪，因为它会让我们不再讨论事实、法律、责任、尺度，而只想找一个祭品来平息我们的集体羞耻。在这样的情绪里，谁是人，谁是鬼，谁该负责，谁被利用，都不重要了。重要的是，他丢了我们的人，所以必须被踢出去，哪怕他其实根本不是那个给我们丢脸的人。很多人以为李星石只是倒霉了一下，犯了个错，被抓住了。但你仔细看，会发现这不是他一个人的问题，而是一个社会系统性的陷阱。在这个陷阱里有几个关键词：性别、流量、民族主义、算法、社会道德审判。我们来一条条的拆。首先是性别，一个女孩一旦涉性、涉私密内容，就天然的更容易被舆论放大审判。男网红在视频里也在，但谁还记得他的脸呢？谁扒他的家庭背景身份？几乎没有，因为在我们的文化中，女性的性更容易成为公众道德的落脚点，而男性的性则经常被默许、被忽视，甚至被调侃。所以视频一出，他成了 Easy Girl， 而他却成了 Playboy。同一段视频，两种命运，这不是他个人的问题，这是整个社会结构的问题。再说流量与算法，这种涉及性别、种族、跨国恋、羞耻感的视频，是社交平台的流量蜜糖，它符合一切爆款的要素：刺激、争议、情绪、短平快。平台会下架吗？不会，因为这正是他们最喜欢的素材，能激发最多的转发、评论和讨论，而这些转化成的就是实打实的金钱与流量的红利。所以我们看到，不是李星石主动想红，而是他的脸被算法、被话题、被观众推上了风口浪尖，最后推下了悬崖。民族主义的情绪是把双刃剑，一方面是自信的体现，另一方面是易燃的情绪炸药。尤其在当今这种国际对抗的气氛中，任何涉及外国人羞辱中国人的画面都会被极度的放大，哪怕本质只是情侣视频，也会被读成文化侵略、民族背叛。问题是，这些情绪是真实的，但一旦没有出口，就会寻找替罪羊。而李星石就像最合适的那个出口：年轻、女性、亲密行为、涉外、视频公开、可传播、可攻击。它就像一颗恰好掉进深井的苹果，底下不是水，而是燃烧的油。最后是我们这个社会已经高度熟练掌握的技能——网络审判。我们不再等待真相，不再关心调查，而是看图说话，按图索命。有图有真相，有情绪就有结论。我们可以在24小时内从知情跳到定罪，在48小时内完成社死套餐，在72小时内忘掉当事人的名字，但记得他的耻。这套机制无需法律，无需证据，甚至无需逻辑，它只需要一个触发点，一个放大器，一群闲着的人就可以制造出一场比坐牢还残酷的社会惩罚。而这个机制不只针对李星石，今天是他，明天可能是你，后天也可能是我。只要我们不小心踩了某个集体情绪的雷，那么不管你是清白的还是误解，社会都会先拿把刀把你剁了，再问一句：你是怎么回事啊？
我们讲了这么多，不是为了洗白谁，也不是要否认他的错误，我们只是想问一句：错了的人就只能被毁掉吗？李星石确实错了，他不够成熟，不够警觉，不知道自己面对的是一个烈焰型的网红，他没有意识到视频会被公开，更没有意识到那些字眼会变成一场文化的羞辱。他愚蠢吗？是。他轻率吗？是。但他有恶意吗？他真的想代表中国女性去丢人现眼吗？他配得上背叛者、耻辱的标签吗？我们总说要对自己的行为负责，那他现在付出的代价，全网曝光，人生污点，学籍被取消，未来几乎断掉，这难道还不够吗？更重要的是，他是21岁，还只是一个在成长路上的人。大学生甚至还不能算社会人，他们会犯错，会爱错人，会信错话，会低估后果。当我们设立学校、设立教育，不就是为了在这些错里教他们什么是责任、底线和边界吗？现在倒好，他刚犯错，我们就把他踢出去，理由很简单，损害了学校的声誉。一句损害比一个人完整的未来更重要吗？一句影响就可以免去所有教育的可能了吗？他不是一个道德完人，但他更不是一个需要被社会性处决的对象。有人说公众舆论没办法控制，但学校能控制，政府能引导，平台能规制。我们总不能让整个社会都变成一台嗜血的审判机，只要有人踩到我们的情绪点，就一起按下处死键。因为再这样下去，今天是李星石，明天就是别的谁了。我们必须反问一句，在犯错和毁掉之间，难道就没有别的选项了吗？有没有可能让他承担后果，比如留校察看，接受心理辅导，公开道歉，但同时也给他一个机会，让他真正明白自己错在哪里，而不是直接告诉他你不配再当人。一个真正成熟的社会，不是看他如何去惩罚人，而是看他有没有能力去改造人、引导人、挽救人。对错之外，我们还得问一句，我们到底想要一个怎样的未来？一个人人噤若寒蝉、不敢跌倒的社会，还是一个允许修正、允许成长、有温度的共同体？李星石事件不只是一个女孩的风暴，它更是一次全民的照妖镜。它照出了性别的歧视、网络的冷酷、制度的割裂、情绪的汹涌，也照出了我们正在变得越来越不肯原谅，越来越急于审判。他的错不值得被忽视，但也不该成为毁掉他整个人生的理由。我是不正经，如果你认同这期内容，欢迎点赞、关注、分享，也欢迎留言聊聊你的看法，我们一起思考。在这个信息泛滥、情绪易燃的时代，到底该如何保护个体，同时也捍卫公义？我们不做道德的审判官，只想留一点空间给那些还没来得及成长的人。